我的嘴巴一直在下雨，我处理不好。找到了这句话最实用的一集，总给我刷到这几位做饭香气超标的了，老吃着含泪随机觅食，非常迷糊了。就这样点赞收藏加转发给爸妈，自己在家就能做的鸡公煲，选最嫩最好吃的琵琶腿腌制，葱姜蒜洋葱一个不少，一勺多饭酱，半块火锅底料，堪称灵魂伴侣，再加上爱吃的配菜，锅里一直咕噜咕噜冒着热气，你想吃出什么样的人生？我顶呀！真的巨香，在家做了一大锅，鸡肉酱香鲜嫩，汤汁浓郁，巨好吃。广东人和无锡人做一桌，也能端上来个满汉全席。广东菜菠萝排骨、猪杂粉、海鲜粉丝包；无锡特色肉酿面筋，光是报菜名就要流口水了。大火爆炒，幸福感也爆棚。还有爸爸做的豆角焖面，面条筋道，豆角软烂，五花肉肥而不腻。掀开锅盖的那一瞬间，整个厨房都是香味，油烟不呛人，烟火味道倒是钻进了鼻子里。人生得意须尽吃，我也要在家里复刻同款，做生活的佼佼者。